用小说讲道理是一件危险的事，因为这样会很容易沦为说教，但是如果做得足够好，反而会因此获得力量。今天要分享的这本书《杀死一只知更鸟》就是这样的一本书。这本书1960年面世，立刻畅销，获得了非常大的反响。在1961年获得了美国的普利策文学奖，在1962年这个同名电影又上映了，所以它的这个影响是一再的增大。到现在好像在全球已经销量超过了3000万册，是非常畅销的一个数字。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使得这本小说能够一直畅销下去，受到这么多人欢迎？那从内容上来说，它到底算不算是一个好的小说呢？那先来回答第一个问题，为什么它会如此的畅销？为什么它会打动那么多的读者？就是我刚刚在开头提到的，他的那些道理，正是他的那些道理能够打动人心，能够触及到所有的人，因为这些道理是关于什么是正义，关于什么是公正的，而这个问题是所有的人内心深处都会关注的一个核心的命题。当然更重要的是，它并不是一个纯粹的讲道理的书，如果仅仅是那样的话，它不可能会如此成功。更重要的是，它把它的这些所谓的道理融到了它的故事当中。它的故事其实是一个儿童视角来讲述的故事，主人公叙事者我呢是一个小女孩，她在前半部分讲的就是这个女孩和她的哥哥，包括她的一个朋友迪儿，开始在暑假的一些生活，一些非常细碎的事情，但是你很容易被她带入进去。那据说这个迪儿的原型呢，就是我们都非常熟悉的美国小说家杜鲁门·卡波特，他和这个《杀死一只知更鸟》的作者哈伯里也是非常好的朋友。如果你看过由这个杜鲁门卡波特他的这个冷血改编的电影的话，你会在那个电影当中也看到哈伯里。那么在这个小说的一开始，主人公和他的哥哥和他的父亲一起生活在美国的一个普通的小镇上。那个时候呢，是美国30年代的经济大萧条的时候，但是对于小孩子来说，这些大事他们是不关心的，他们关心的是放暑假了，他又可以和迪儿见面了，他们又可以一同玩耍了。那这个小说分为2个部分，第一部分呢，写的就是叙事着这个小女孩和哥哥和迪儿他们的一个探险故事，是非常细腻的一种童年视角，读起来代入感还是很强的，而且有一种童真童趣的感觉。在这一部分呢，其实情节并不是特别突出，但是提出了很多的问题，比如说住在他们家隔壁有一个怪人，这个怪人为什么永远都不出门呢？除了这一点，我们还会跟随小主人公到处这里看看那里看看，就是好像我们回到了童年一样，对所有的事情，所有的世界的任何事情都产生了兴趣，产生了好奇。这种感受是非常独特也非常引人入胜的，我们会重新燃起那种童年时代的惊奇，也会感受到那种无忧无虑。那到了第2部分呢，这种无忧无虑很快就被打破了，因为有了一个非常主要的情节线，也有了一个非常大的悬念，就是这个小女孩的父亲他是一个律师，那么他的父亲能不能打赢那一场人人都不看好的官司呢？那实际上这本书的真正的重心就在后面的这场官司上面。这场官司简而言之是这样的，一个白人控告一个黑人强奸了他，而这个小女孩她的父亲要为这个黑人辩护。这是在美国的30年代，在那个时候黑人受歧视的状况还是很严重的，种族隔离也是非常常见的。经由这个小女孩主人公她的爸爸开始代理了这个案件，为黑人辩护，所以他们家和邻里的关系也发生了一些变化。这个小女孩她慢慢察觉到了这个社会的复杂，慢慢察觉到了这些不同的地方。她发现小镇上的人完全一改常态，之前大家都非常尊敬她的父亲，但是这个时候呢，大家都指责她的父亲，甚至会到她家丢石头啊，做一些威胁他们人身安全的事情。那这本小说的高潮就是最后的那场法庭戏了。我没有看过他改编的电影，但是据说是非常感人至深，也是非常激动人心的。那在阅读文字的情况下也是一样非常的激动，因为它是关于何为正义这样一个非常大然后又非常具体的主题。在阅读这个书的过程当中，我们其实已经知道了这个黑人肯定是被冤枉的，但是到了最后我们的每一个读者的心也是揪起来的。但是到了最后呢，其实这个黑人也没有被判无罪，这是应和了当时的一个整个的社会现象，
也反映了当时的一个歧视的严重性。那到这里呢，这个故事基本上就结束了。在最后的时候，作者也安排了之前一直没有出现在街道上的怪人的出场。这个插曲我们就不谈了。我想来谈谈这本小说当中道理这件事情，或者说道理在小说当中的某种力量感。那是什么道理呢？其实是很朴素的关于做人的道理啊。可能像如果我年轻一点，听到做人的道理这4个字5个字，我就会非常的反感，我不想听任何大道理，我知道我自己想要什么，我自己去做就可以了。但是因为他把这些道理，这些关于何为正义、何为公平的这些价值观融合到了故事当中，所以呢，他就没有那么生硬，没有那么的教条，你可以通过带入这些人的故事而体会到其中作者想要表达的那些观念。这也就是文学的作用吧。以前我们上学的时候，大家可能都听说过有一种争论，到底是为艺术而艺术呢，还是为人生而艺术呢？在为人生而艺术的这一派的作家和思想家当中，他们之前也会认为，就像54那时候的一些作家，他们就认为文学小说它是有教育的功能的。当然后来我们都会更加倾向现代主义，这种教育的功能就被取消了，或者说不被看重了。但是好的文学作品它确实是有这种所谓的教化的功能的。那在这本小说当中就体现得非常的明显。在这场官司当中，主人公的父亲几乎站在了整个小镇的背面，他设计了一个非常强的对立。如果你为了你心中的公正和正义，所有人都和你背道而驰，你还能坚持你的看法，还能坚持你的行动吗？在这个小说当中，主人公的爸爸并没有退缩，他仍然相信心中的正义，相信良心，他也希望自己的儿子和小女孩，也就是主人公能够相信。虽然最后他的官司是输了，但是通过这个故事，不仅包括他的这个女儿做了一个榜样，对所有的读者来说也是一种非常深沉的触动。我们会有了一个更加不是那么概念化的，而是非常生动的理解什么是正义，什么是良心。这里还有一个插曲，是一个邻居老婆婆，她在临死前戒掉了毒瘾，对此父亲说了一段话，我觉得很值得分享给大家。他说，勇敢是当你还未开始就知道自己会输，可你依然要去做，而且无论如何都要把它坚持到底。你很少能赢，但有时也会。他自己就是这么做的，虽然他没有赢得官司，但是他赢得了哥哥和主人公我的喜爱，也赢得了所有读者和观众的敬佩和喜爱。毫无疑问，如果把这个故事的其中的道理抽出来呢，就很容易变成空话，但是它有机的融合在了这个故事当中，就变得意义非凡了。正是在这样的一个文学的书写当中，像正义啊，像公平啊这样的大词，在这个童年视角的叙述当中有了一种别样的风味，也有了一个可以实在的落脚点。也正是因为这些小说拥有了某种所谓的教育的作用，所以我觉得如果要给这种10来岁的孩子、10几岁的孩子推荐什么书的话，这一本《杀死一只知更鸟》是一个非常好的读物。那关于第一个问题已经回答完了，就要回答一下它的第二个问题了。那这个小说除了它讲了一个很好的道理，它和文学融入在一起之外，它的艺术层面，它的价值到底高不高呢？其实在这本小说出版之后呢，美国的一个非常著名的小说家奥康纳，他就对这本小说做了一个非常负面的评价。他说，我想作为一部童书，它还是不错的。有趣的是，买了此书的人都不明白他们捧读的是一本童书，得有人说出真相。所以呢，他就说这本书仅仅只是一本童书，作为童书它可以，但是它并没有那么高的文学价值。我部分同意奥康纳，因为这本书它其实对于人物的挖掘并没有那么深。如果借用一下E.M. 福斯特他的这个关于小说人物的理论，把小说人物分为原型人物和扁平人物的话，你会发现在这本小说当中很少有特别立体的人物，即使是这一个光芒四射的最后让很多人都感动的父亲，他其实也稍微有一些扁平。比如说其中有一个环节，就是为了去塑造这个父亲他的这种个人英雄的形象，甚至不惜让他成为了一个这个能够射击非常精准的射击手。
这样的一个设置其实就有点没有必要了，它完全是为了完成那种个人英雄主义的叙事所安排的一个桥段，反而去丢失了某些真实。但是回头来说，这本书仍然是瑕不掩瑜，因为很少有小说能够把所谓的道理和故事融合得这么好，能够不反感。我相信很多少年人在看了这本书之后会非常喜欢的，但是我也非常好奇，非常感兴趣，如果是成年读者读完这本书之后，你的感受是怎样的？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或弹幕和我一起分享。那在这个时代，我们都知道大家都比较推崇所谓的大人不分对错，只看利弊。那在这本小说就是一个反例，在这个主人公他的身上，他是非常在意什么是对，什么是错的。所以我也很好奇这本书的这种只分对错不看利弊，听完这个道理你也可能过不好这一生，这样的一本书到今天还有没有人需要呢？那么今天关于杀死一只知更鸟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你还有更多想要看到我谈论哪些书，也可以在弹幕和评论区告诉我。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也非常希望大家能够订阅、点赞和收藏，这样会对我有很大的帮助。我们下期再见。